不必为了荣誉。不必为了出名。也不必为了秀给男生看。无所谓你怎么做，或者在哪里做。你不一定要按规矩来，不是非得这么做。这么做，或者那么做。不必为了引人注目。完美。不是非得学谁的样子。不必总玩老套路。我们可从没教你去做这些。我们只是说